多了20几吨。这打的，麻烦呀！完了，这个是咱们那咱这个不会快长大，快长大，你看推的快一点。你看我跟别人在玩。这个可是里边一点没有。对，他们有麦子。这个是半酒的。对了，你那边是有买这个的，两批的买。对，等我下来放上那个机子，然后拿去。这个清油嘛，对。这个不能用的太久。知道这道理呢，现在再清完以后，看那只有看那样手的，人家一个手呢，切片的出来看了一下。哎呀，还有后期锻炼，你们那一帮人呀，真难管理呀，把我累死了，说话说不清。每天又可怜的干活，又可怜的干活。别说了，就是这，不要别弄，别这个。
你看，还是这铁锅好看啊！这种管子比那种管子好看的多了。这是出城了吧？嗯。这是大麦。对。这是个平面或者平面、细面、平面一个筛子，这是个大麦。啊，这个是大麦了。打过以后，再经过筛里，再筛一下，筛一下你就开始打到上面就开始磨，这是静的。筛了以后，这个东西是吸走的呀，还是这个？它都吸走了，吸走了，不能让水分。上面是烤面机，下面是这个这是洗面机。啊，这是洗面机。啊，对，洗面机这不属于淘嘛？啊。快机经常打电话和他们说一下。沙腹肌那个对，还有那个马冲拐到那脸颊坎儿啊，是哪几个地方到没有？到目前为止连接带都还没弄呢。哎，他们说收麦子呢，经常走呢，一天都不等了，半天都不等了。你说我们回去走走，我们要走了，下次来了再说吧。好了，关心世界，让你们走吧。一前2天，河南人打工到外边，为什么别的人不喜欢了？只要收出动脉，工资加多少他们不干，不干了。他就躺一天，那时间在。反正是，我说这帮人做的活还是不太干嘛。这个，呀，那几个不是对你的评价高的，对不对？哎，我问的是，有什么？
这是标粉。标粉。这两个是出那个，一个是出那个出刺粉的，有一个出金粉，可以出金粉，这道题。